前面我现在在这个渔人码头附近，准备去坐那个渡轮去一个叫做 Sausalito 的岛，在船上边可以看到旧金山的那个金门大桥的。这是我第一次坐，看怎么样吧。是从这个 Gate B 门口 Port of San Francisco 上船的。这个就是票价了，一般来说就是14块，乘以14块钱美金，然后用那个 Keeper 卡的，在那个手机上边加 Keeper 卡就8块2毛5。这个就是去萨斯利岛的时间表了，星期一到星期五，星期六、星期天，你可以看这个。这就是船里内部的结构了，哇，刚进来一大阵那个汽油味。哇，这整个船没什么人了，很空旷啊。这里就是有电梯上去了，这是船长吧？你看一下这个，哇，很空旷，很空旷。一般人都是上边去的。就去萨斯利的话，有一个吸尘器，还有一些可以喝饮料的话，有啤酒喝啊，哇，牛逼啊！有可乐，有啤酒，有咖啡，什么都有。但是关掉了。哇，还有充电的，不知道充不充得了。太棒，太牛了，这个地方。大家看到了吗？这就是金门大桥了，可以看到，但是还是挺远的。我以为很近，算了，几块钱而已，无所谓了。这是一趟不错的旅程，这个景色还是挺好的，可以看到全旧金山的景色。然后船上也没什么人，可能今年是冬天吧。现在正在驶向萨斯利岛。加油！哇，从这里可以眺望那个旧金山了，太棒了！这里。现在我准备去参观一个水上房屋，叫做 Floating House， 跟我的镜头一起去看一下吧。坐这个17和61号。线去那个水上房屋。
现在去那个水上房屋的路上啊，一起出发吧。这个是一个非常宁静的小镇，然后这是民居来的，所以不要打扰别人来这里玩的时候。哇，你看这里很多船呢，很多游艇，说明这里人都很喜欢开船出海的。看到这个牌，然后从这里进去。这里住还是挺写意的，你看一下，还是挺棒的。我刚才错了，这个船屋69.5万而已，而这个船屋呢就是180万。这个船屋，这里的船屋上边的人还是挺友好的，我路过他都可以 say hi 的，我还以为他们不喜欢那些游客来这里打扰他们的生活。不错，这个小镇还是挺舒服的。刚才看完那个船屋，还是有些游客的，然后有个也没有什么，也没有太多游客了，普通的就几个人。那里的房子还是挺贵的，都要70万，小的房子普通那个70万，然后那些好看一点的就180万，180万了，在水上边一个房屋180万。这就是小镇的交通，让我看一下，还是挺不错的，天气很好，今天。这是一个 freeway， 开车来还是挺容易，但是我坐船来的，就走多点路吧，还是挺舒服的。走在这个小镇上，叫 Sausalito。刚才在那个 Sausalito的公交车叫我给了2次的卡，触碰的那个 Keeper 卡，不知道是不是骗我，收到我车费还是什么的，骗游客吗？几块钱都骗。这有个很大的游乐场，然后快到我要买水的地方了，过去了。刚才我看那些乘客是下车的时候会点一点那个什么的那个卡的，所以他们那个司机没有骗我，是我自己不懂行情。每到一个地方都要根据这个看清楚这个地方是怎么样啊？哇！哇，你看一下这个景色，这就是海湾大桥，然后在海边，Sausalito海边，哇，这么漂亮的一个地方啊！这么漂亮的一个地方，太牛了，太棒了！啊，如果夏天更加漂亮，我觉得。你看这些人回到沙发室在照相，一家大小的出来，很开心。